老旧公寓有120位独居长者，2年多前媒体报道后，慈济志工定期关怀。有红包，没有啦，就是我们慈济助，这是我们来一点心意的、啊、上面也贴一个福啦、祝你福气满满，平安吉祥，感恩你，阿弥陀佛。不让长者孤单过年，志工筹备围炉活动。人家牙口比较不好，所以就吃这个热乎乎的粥，会暖他们的心。因为他们平常都是，三层楼都是各自在自己的房间里面，很少有聚在一起的时候。那今天这个活动呢，刚好让他们有这个机会彼此认识，让他们有一个回家的感觉，有一个过年的感觉。哈，身体健康，哈，安尼对别人拢安尼有善念，哈，祝福你哟，哈，祝福祝福。爱的感觉带进来，左邻右舍温馨共享家的滋味。台视新闻之声美志工黄荣辉台北报道。